Hello，大家好，这一期我们来看女枪绝活哥的一个出装符文搭配。可以看到这个版本的射手啊，有一些射手他的出装也是挺抽象的，但很多都离不开收集者这件装备，因为这个版本真的就是我之前就说过，很容易说失血跑掉的，所以收集者这件装备就是降低对方的一个上限，降低对方英雄的一个上限。而且现在暴击流出装的话，已经不是这个版本的，就是说唯一强势的一种出装方式了，也算是，因为现在就是有点上单和那些的一些调整吧，就版本的一个调整，射手其实来到了一个很尴尬的位置，没那么轻松。就现在5个位置里面最难玩的就是射手位，中单其实反倒是还行，因为中单的话，如果不想 C 的话，就完全可以玩那种冰女啊这种有控制，然后保证自己不死，然后能补上输出，然后自己身上有法爆球的话，又能就通过失血的时候去收割对方人头，完全是可以的。所以这个版本的射手真的不容易。你可以看到后面几局里面，他其实打的只能说中规中矩，因为很容易被对方限制。你看这时候给个 W， 他的输出空间就很难受了。位的话直接下来，但他的位置是先想秒掉这个打野。两边打了半天，对方2个残血，那应该是能收掉2个人头的啊。这里的话又是有护盾，那这样的话人头反倒是送出去了。看到没有？不过这局的话也确实是队友的那个伤害全给到对面辅助身上去了。不过没关系，前期还是有拯救的空间，毕竟人头不是对方射手拿的。如果对面的位有大招的话，其实这个射手都活不了这么后面。所以我还是这么说，现在我看了一下，在中国服务器里面啊，这边的一个辅助胜率啊的话是那个射手不用看了，就金克斯、卡莎那几个是这版本卢锡安这几个灵活的，然后能自保的，然后能后期大河的。你就按着这几个去选射手就没问题的。你像那种女枪，说实话不是绝活哥，说实话我都不太建议你掏出来玩，不是很好。甚至最近可以看到，这里的话对方那个什么那个卡牌下来一个黄牌定住以后，这边直接开大招补伤害，啊卡牌直接收下2个人头，爽吃了一手。这里卡牌还好，没有过来分那个分经济，还行。可以看到，泰坦的话，上个赛季也是传说，可能是吧？以前都是上过传说的。像现在，寒冰虽然说加强了，但没什么用。还有好多射手，说实话都掏不出来。像什么女警，说实话不是很好。
打半天，后期打半天真的挂傻，打不动人啊，就那种。唯独一个点就是，除非出现一种情况，哇，我已经很离谱的出现，就是打野和上单不去找对面射手做突进了，要我那时候打辅助，要我一个辅助去做去切后排，疯了都。上去以后被人家 A 的老爽。像这种没有队友去限制对方射手的局啊，这局你就其实可以默认已经输了。赢的话就血赚，能接着打下去，那也是赚，就只能这么说，没办法，就没招了。实则没招了。对面的护盾有点多啊，选择直接做这个巨蛇之牙。确实，这个版本护盾很多。这里梦魇直接飞，哎，像这种就是，如果说你们比如说主牌啊或者什么的，或者说甚至说你打野，你老是切不到对面后排，那你有什么办法呢？哎呦，这里鳄鱼直接闪现上来 W 咬，但队友这么多，这个鳄鱼也是无能为力啊。这里队友还在假，直接回家，这血量的话并不是很好打团。啊，再弹一波明显，可以多出一件那个小半件。如果不弹这波的话，可能得卡一下装备吧。把这个小穿甲给做出来。对面护盾比较多啊，这局说实话就是很赚的。你可以看到前期位，然后对面的卡玛，还有还再加上发条 E 技能是给队友盾的，这个盾的量是不低呀。一个 Q 把兵线吃掉。金克那个什么女枪的话，这个版本的话也是回归到了一种原始，就是那种穿甲的这种打法，不再打那种攻速流。后续的话就是给一些攻速，提高自己的一个平 A 上限，也是做的那个叫什么破败的话打肉会好一些，像鳄鱼啊这种，喂的话半肉就秒人会快一些。现在，因为现在拉扯比以前难拉扯的，所以像那个谁啊，像那个女枪的2技能很关键啊。现在在这个版本，如果你平 A 拉上去，在距离外，那你就立刻开 W， 给自己加一下艺术。是被动加移速还是主动也可以加移速来的？我记得是主动用了以后是可以加攻速是吧？哎，这我得看一下了，我靠，太久没看了。哎，真的好多东西真的。哦，对，我是被动会主那个。使用以后可以增加的更多哦，是这样子。被动的话就已经有了，在低分段啊，女枪跟那个
那个小火龙胜率就是出场率和胜率比较高，但在高分段的话，卢锡安啊、卡莎，然后金克斯的出场率我感觉会高很多，因为小火龙多多少少还是会被ban，毕竟10个班位嘛。你不是蓝方的话，不是首选的话，一般都会被那个次选的那边就红方去ban掉。给个意境呢，先给个意境呢。这里大招的话，也只能在一个很远的地方去刮。现在很容易打这团，你看没有？这里面根本就没有进到团里面，你会发现伤害就天天的往队友身后，就是自家前排的后面放。我天，打着你就发现射手就残血。梦魇的话，这样子飞确实不好打团的。队友被控住哦，对面的控制很足哦。这个版本控制和解控制还有规避控制确实很关键。所以为什么我让大家新手啊，特别是新手，想要玩好这个游戏，先去练大树辅助。机器人和锤石在这个版本，说实话。锤石的话还行，起码它容错高一些。机器人一个 Q 空了，你这个容错是真的很低。而且他机器人这个英雄现在这个版本有点扛不太住。哦，对方过来主动吃伤害，那就直接死了呀。卡牌直接落地秒掉。那这样的话，一个人头都没抽到。这吃人头吃的是真狠呀！这局估计整体下来，这叠不到多少人头了，就是那个收集者不好叠了。时间已经来到12分钟嘛，这里没大招，伤害的话只能先打着龙。没蓝了，清一下线，清完线直接回家补状态。这里面可以看到，这局下来舒服的意思就是，就是基本功好，只能这么说，就是刷资源的那个什么清线啊，快速清线，然后刷资源。射手活得久啊，总体来说你经济就不会太差。但如果说站在那发呆的话，就另外一回事了。队友又飞了对面的射手，啊，辅助，我还以为飞射手，看了一下射手在中路。这里的话，利用 E 和 Q 啊，先打一个消耗就可以了。这里直接泰坦勾到就果断开大，啊，利用这个大龙应该是能推掉2塔的。对面2个手长的都掉了的话，哎，还能推高地。这波大龙的话挺赚的。卡牌那边打残了一个伊泽瑞尔，这个伊泽瑞尔其实不应该出现在边路了，这时候应该在中路。这纯是在那浪。
对方上来就是一套不解释连招，那这局估计应该快了，准备要龙团。回去把破败做出来，那这样的话有容错，然后也有那个什么，也能打肉打得快一点，因为它装备效果是打百分比伤害嘛。现在可以看到女枪的2技能在给攻速给攻速其实无所谓了，因为它完全就不打攻速伤害了，就是不是说打平内伤害，更多是打那个技能伤害，然后打大招的一个爆发，然后平 A 的话就平 A 就是攻速快一些的话，可以 K 人头嘛 ，K 的会好一些，但有大招完全就能。2技能移速啊，找到一个很好的位置给到大招的话更好一些，比你现在这个版本有攻速。对面发条加卡玛还是太灵活了，因为 E 技能他们有盾又有那个移速加成，像卡玛那个什么。像卡玛和那个发条2个都是手长，都有减速效果，甚至还能给自己加速。这里的话，蒙多去分带，可以尝试一波了。三路兵线，对面完全守不了的，而且还是超级兵，超级兵是很难破掉，只要进去 A 塔就行，除非对面有伤害，一下子大5个人直接秒，这种一般不太可能。行，第1局的话就到这了，后面还有2局，欢迎大家接着往下去看。这个版本就很难会出现那种秒的了，除非就出装就是那种一刀流，或者说1个技能就能秒人，或者说1、2个技能就能秒人那种。